手机、MP3 播放器、电视机等一切可以发出声音的电子产品，全都有功率放大器、驱动扬声器或耳机。功率放大器还存在于图中所示的海啸预警系统中，当两个板块产生相对运动时，就会在大洋底产生地震，从震源产生的地震波会扰动海底的水压，于是海底的压力传感器检测出水压的变化，通过声波的方式向海面的浮标发射器发出信号，这个地震波的信号就在通信卫星、接收器天线、预警中心之间接力，预警中心分析并判断确定大洋底的确产生了地震，就会马上通过高音广播警告海边的居民向高处避险，因为海啸有可能随时到来。由于地震波驱动洋面产生巨浪形成海啸，并向陆地推进需要一定的时间，而电信号的传播速度为30万千米每秒，所以预警系统可以在巨浪到达陆地之前发出预警信号，让居民在宝贵的时间内紧急转移。在这个被视为生命守护神的海啸预警系统中，功率放大器在许多环节都有至关重要的角色。在压力传感器系统里，压力传感器在大洋底要通过声波向海面的浮标发射器传送信号，就需要功率放大器提高声波的能量，否则还没到达海面，地震波信号就会被衰减掉了。浮标发射器需要把地震波信号以无线电的方式传送给卫星，同样需要功率放大器提高信号的发射功率才能到达空中的卫星。通信卫星在接力中要把地震波信号发射到远在陆地上的预警中心，自然也需要通过功率放大器增加信号能量才能顺利抵达陆地。当海边的预警中心接收到地震波信号并确认后，就要通过高音喇叭反复播报紧急避险的警告。由于高音喇叭发出的声音要覆盖广阔且开放的地区，没有功率放大器的驱动是不可能实现的。